发现科学专题带您认识台湾水酒是水陆两栖的哦。走进山林间，云雾飘渺，如梦似幻，就好像画一般。这里是阳明山上的梦幻湖，因为属于生态保护区，在这里可以看到十分罕见的台湾水酒。身为台湾特有种，这种珍贵的蕨类历史可以追溯到上万年前。根据我们现在目前 DNA 的资料显示的话，台湾水酒的起源的话大概只有一万年，相对于植物来讲的话，它是相对比较年轻的一个物种，除了梦幻湖，在其他的地方并没有发现。长在水中的台湾水酒外形跟韭菜有点相似，不同的是它不会开花，更特别的是它还能水陆两栖，就算极度干燥没有水的情况下也能存活。这是由于梦幻湖每年的干湿季相当分明，也让研究人员发现它过人的耐旱能力。水的深度刚好适合台湾水酒，它有季节性的变化，它竟然能够可以适应。有些水生植物，比如说整个湖区干涸掉了，它就死掉了，但是它有办法挨过那段七月份的那个艰苦。原本以为台湾水酒只能在水中生长，不过大约在20年前，梦幻湖发生漏水干枯的情况。当时不少水生植物都慢慢消失，连台湾水酒也只剩下少数几株，让研究人员十分忧心。也因为漏水，所以这边的陆生植物就变得强势了。强势了以后，芒草跟水岸上面的这些比较强势的植物，那整个湖区被芒草覆盖了以后，台湾水酒当然没有机会跟他们竞争。我们去数，大概只剩下5棵，哇！大家吓到了，会不会台湾水酒桶消失灭绝了？没想到后来经过人工补水，梦幻湖的水位回归正常后，台湾水酒又慢慢涨回来。这也让清华大学与美国的跨国研究团队，从2018年起开始对台湾水酒进行基因组定序，试图找寻当中的抗旱机制。后来有了重大发现，原来台湾水酒跟沙漠植物有点类似，可以在夜间吸收二氧化碳，进行独特的光合作用。一般的植物的话，气孔的话，就是因为它呼那个行光合作用，所以它大概是在白天会把它气孔给打开来，吸收空气中的二氧化碳进行光合作用。可是呢，有一些长在沙漠的植物，像是仙人掌之类的东西，它的话白天把气孔打开来，它里面水分会快速丧失，对它来讲是不好的。所以它的话在吸收空气中的二氧化碳，它只好把气孔变得晚上才打开来，避免水分丧失。这种独特的光合作用机制称为景天酸循环。为了节约用水，白天会将气孔关闭，直到晚上才吸入二氧化碳。专家表示，未来若能透过基因工程让植物日夜都能进行光合作用，将有利于台湾水酒的富裕，因为它的生存环境中仍面临许多威胁。其实我们比较担心的话是一些螺类的，像福寿螺的话，你跟换它去的话，福寿螺超喜欢的话，一下子就把它吃掉了。所以福寿螺这种东西对我们讲的话是一个威胁啦。不过梦幻湖还好，现在没有这种东西。水生植物也能耐旱，台湾水酒罕见的光合作用机制相关研究结果也登上了国际权威期刊。民众如果上阳明山梦幻湖，可千万不要野放外来物种，才不会让珍贵的台湾特有种陷入灭绝危机。